茶友们，大家好！在挑选紫砂壶的过程中，有些壶友是根据听声音的方法来鉴别一把壶的好赖的。他们认为，像那种声音听着叮叮叮的响的这种清脆悦耳的声音，他们认为这个壶是好的。反过来呢，听着声音发闷的，就像这样子跟瓦片一样的声音的，他们认为是听着料子是不好的。其实这个是不对的。是否听着声音清脆悦耳，是取决于这个料子的特性所决定的。像这样的朱泥壶，它的那种砂质比较细腻，结晶度比较高，瓷质感是比较强的，所以说它听起来的声音就像那个清脆悦耳、叮叮叮的响的这个声音的，是比较硬度是比较高的，听的声音是清脆悦耳的声音的。而这种紫泥的呢，它的质地是比较松软的。所以说它听的声音是发那种跟瓦片一样的，大家听啊，跟瓦片一样的声音。如果说这个紫泥壶它敲击的声音听着跟朱泥一样，说明它这个壶的窑温就烧得过高了。因为紫泥它质地松软嘛，它的声音听着就跟瓦片一样的发闷的声音，这是它的料子的特性所决定的。像这把朱泥壶，它如果说敲击起来听声音是发闷的，跟瓦片一样的声音，那说明这个也是不对的。因为朱泥它的质地是比较砂质比较细腻，然后呢，瓷质感比较强的，所以说它听的声音就能发出那种清脆悦耳的声音出来的。这也是料子的一个特性的原因所决定的。所以说我们在挑选紫砂壶的过程中，不能根据听声音的方法来辨别一把壶的好赖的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聊到这，我们下一回见。